八月三日，昵称为正直男孩奇葩说辩手戴子策发文，觉得网友们的抵制声讨莫名其妙，支持小 S。 他认为小 S 的言论是来自于教育环境，无法和内地一样，所以认为这样的言论符合他们的习惯。作为已经在内地发展多年的明星艺人，理应更加注重自己的言行，而不是像普通人那样无所顾忌。所以这与教育环境无关，而是自身的问题，不能将如今的言论甩锅给教育。作为公众人物，赚着大众的钱，那么必须要注重自己的言行，在原则性问题方面必须要有着清醒的认识和坚定的立场，这是毋庸置疑的，而不是随随便便就想要去撇清问题发表观点。最后，这位辩手更是指责广大网友太过敏感，太没有自信，小 S 的罪名是广大网友给安德，这是作恶。随后这位辩手删除了这篇长文，但是又发了一篇。如今这位公然支持小 S 的人，自认为读书多，自认为高人一等，就可以肆意发声支持问题艺人，并且其观点也是令人匪夷所思。奇葩说多位艺人都频频出事，对此你怎么看呢？